第4段，松腰屈腿落胯上步，正膝，脚放着地，两手自拉伸直，两臂自拉伸直，重心前移，合手，左手心冲上，右手心冲下，重心移向右腿，右手腕从肩高，压上西南方向。左手后叉掌，右手外旋反掌，上步左捧，右手收，方向西南。左手心冲里，右手心冲上，弓步，左手架，右手推，方向西南。下边野马分鬃，屈腿后坐，腰拉腰转，两臂自拉伸直，方向西南。微微左转腰摩掌，正膝，右转腰右转腰摩掌，左转腰抱球，西南方向，左手腕从肩高，右手后叉掌，压身正膝，松腰屈腿落胯，右脚上步，正膝，右抓腰分靠，左手踩，压身正膝，弓步，右脚蹬，左脚蹬，右脚撑，下个云手，重心不动，左脚外摆，左云，左捧，右咧，左转腰，踩，左手踩，干，右脚收，右手压身看右手，右捧，左咧，右转腰，踩，按，左脚出，左转腰，左捧右咧，左手踩，按，右脚扣，东南方向，右脚点冲东南，右捧，左咧，右手西南方向按掌，变勾，左手捧，单边下势，压身正东，上步，正东偏北，左弓步，左捧，左手内旋，侧立掌按，右掌右脚跟外撑，右臂外展，一身中正，下势，探掌，重心不动，右脚外摆，西南方向，右脚点西南，下势，左掌为手，